现在我们在卡西瓦雷索洛的主场，今天我们是踢卡瓦萨基川崎前锋。我们已经看过三次川崎前锋的比赛，但是这三次都是支持的川崎前锋的 IP。 然后之前我们看的比赛川崎前锋没有赢过，所以今天希望继续保持，然后川崎前锋不要赢，希望我们卡西瓦雷索洛可以取到三分保级成功，耶、yeah!现在比赛还没开始，我们过来这边拍点视频。这边是川崎的客场球迷区，我们已经是第三次见到他们了。Yeah.